Hi. Hello? Hello?你干啥？你咋还不起来呢？啊，你休息也不能这么躺着，都几点了？头不梳脸不洗的，找你吃饭你也不吃，就搁那躺着捅着那手机。说这家伙这一休息就跟逃荒似的，照那出。哎呦我都不愿意看你。